有了这项 AI 工具 ，PPT 可能会被时代淘汰，然后给它一句话再补充一下，就可以帮助你产生适合工作场景的影片内容，像产品简报啊、专案报告、活动回顾等等都完全 OK。这是 Google 昨晚发布的工作专用的短片生成工具 Google Vids。在制作影片的时候，它会制作一个影片大纲供你判断，让你直接改你不满意的地方，然后选择影片 style，都是非常吸引人的形式，完美的适应工作场合，直接取代 PPT，生成一个生动的介绍短片。字幕啊、BGM 啊、转场等等，基本上都一应俱全，竟然还可以帮你自动配音哎！如果你是产品经理，你真的经常需要向客户来展示你的产品嘛？但现在呢，你可能需要和客户预约到处跑。但如果你有 Google Vids，只要将自己解释的产品影片传送给客户，他们可以随时随地的来了解产品内容。如果他们有问题啊，你可以立刻在影片中随时的评论，然后你就可以立刻回答他们，而且就算一天有100个演示，对你来说也是一个小 test 而已啦。Oh my god！